你好，我现在就是要跟你大概解说一下，就是要做的东西啊，有包括哪些啊？那它有哪些零件啊？会有什么影响啊？使用的零件的种类会有什么影响？我现在大概跟你解释一下哦，因为你们不了解这个，以为这个东西哦，就是好像要怎么做都可以哈。这个是有一些限制的啦，不是说限制啊，有些零件是很难买啊，不然就是很贵哦啊，那个就是要取舍了哦。好，首先从声音来讲哦，声音只要你有声音档提供给我，你可以给我 YouTube 的影片里面的声音哦。可是 YouTube 里面的声音，就是说你给我的声音的来源哦，它的音质是不好，我做出来的东西音质就会不好。哦，不可能说你给我音质不好，然后我做出来音质会变好，不可能，因为来源你在录音的时候它就是不好的啊，我怎么做出来怎么可能会变好？哦，再来就是说你讲的微动开关哦，因为微动开关就是这个就是微动开关了啊，当然它的形式有很多种哦啊，如果说你自己有微动开关，这个我就不用就不用，你就自己用你自己的就可以哈啊，微动开关通常就是有3只脚啊，哈，也有2只脚的啊，3只脚。好啊，它的动作就是压下去啊，是这2只通啊，放开啊是这2只通哦，就是通路啦。我讲通就是通路的意思哦。我看一下哦，这边是 normal close 哦，对，是这两边不压的时候是这2边通啊，压下去是这2边通啊。你的意思是说你要把它放在你的摩托车的油门的地方哦，这个你要自己去，因为这个是机构动作的那个动作。因为我不是做修理摩托车的，所以我不知道摩托车里面的构造是长什么样子。哦，你的意思是说，你可以把它装在摩托车上面的油门的附近啊，油门在吹油，就是吹油的时阵啊，油门放开，油门放开的时候，它这个开关你可以自己操作它，这样压放哦，你的意思是这样子嘛，对不对？我根据你文字的描述应该是这样子。其实你们要委托我们做东西哦，你们最好就是拍一个影片，像这样的影片给我哦。有东西讲，我们会比较容易清楚啊，不然我们其实因为这个是客制的，就是委托的，我不可能所有的东西我都看过。比如说有人有客户委托我在他的那个什么飞机遥控飞机上面要做什么东西啊，我又不一定有做过遥控飞机，我怎么知道遥控飞机长什么样子？哦，就类似这种东西啊，因为我不知道你的摩托车，你想要怎么去控制它，所以这个我只知道你讲的说你油门可以控制上压放哦，这样我就知道你的意思了。好现在你到最后你要跟我讲说哦，你这个就是你自己要去接的啦哦你如果说跟我讲说你动作是这样子，那我就知道了啊。那这个就跟这个零件我可以付给你啊，你也可以自己准备，因为我不知道我手边的这个微动开关，你可不可以把它装到你的车子里面哦？会不会太大或太小？这个我就不知道，因为那个你要现场试就可以才知道哦其实都还 OK 啦，因为如果这个铁片太长了，你可以拿那个钳子把它剪断哦太短就没办法这个通常应该这样子应该很长了哦比如说我刚刚讲过了，我不压的时候不压就类似假如说不压是油门松开叫做不压哦这2个通如果压下去表示我在油门我在加油这个是换这2边通哦，所以它要么就是这2个通要么就是这2个通我讲说是导通的意思叫通路的意思就这样子动作你说是不是这样子这样子的我就了解了然后这个就是然后我刚刚讲过声音档你提供给我，你可以给我 YouTube 的影片，我可以直接帮你下载过来这样子我就知道了。那我会把你做到这个 IC 里面，我声音档它跟程式它也要写程式，我把它做到这个 IC 里面，这个就是我们用的语音 IC 这个语音 IC 它把接角都做成这种洞你要使用它就是接线接出来就可以使用了那我声音档烧入进去之后你这个微动开关3只脚，我会教你怎么去接线接好之后你压下去就是一种声音，放开又是一种声音，就这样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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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嘣，就类似这样子这个声音档的长短你就自己控制，你给我多少我就帮你做多少进去当然啦，你这样压下去比如说压下去是吹油
哦啊，如果说我一直压着啊，是不是一直就是声音是只播一段，还是说那一段要重复播放？哦，你这个你要跟我讲，因为这种微动开关就只有2种动作嘛，压下去啊是你给我的声音档，比如说是那个 A 声音档，你这样，比如说你压下去是播放 A 声音档，放开是播放 B 声音档。好啊，你除了要给我 A 声音档跟 B 声音档之外，你还要告诉我说压下去 A 声音档是那一段声音播完之后我就停止了，还是说 A 声音档播完之后啊一直要重复播放，还是说有3个声音档 ，A 声音档播完之后就接 B 声音C 声音档哦啊，这个是放开之后就播放 B 声音档。啊，比如说你也要告诉我说 B 声音档那个长度播完之后是要重复播放，还是要再接什么样的声音档？哦，就是这个你就要跟我讲，这个我才会知道哦。因为这个微动开关就只有2个动作啊，2个动作你声音档总是有长度的嘛。比如说你一个声音档是30秒，按你30秒播完之后你要播什么？哦啊，又例如说我压下去的时候播放，假设啦，我现在假设我压下去是播放 B 声音档。啊 ，B 声音档假设是 B 声音档是30秒，我30秒没有播完，我把它放开，它是那个 B 声音档就不管了，还马上就播另外一个声音档，还是说我就算放开，我还是持续把刚刚那个声音播完？哦，这个都要讲清楚，因为没有讲清楚，因为我是要写程式去控制它，哦，所以你每一个动作压下去之后播多长的声音啊，如果声音没有播完，我先放掉的话，会有什么样的反应？要做什么样的反应？这个你都要跟我讲。因为我们是，我讲过，我们这个是客制的哈，以前没有人做过，至少我没有看过所以没有东西可以参考啊，所以说，它程式里面的程式的所有的动作都要我们去定义它，我要告诉他怎么做啊，他才会播放，他才知道怎么去播放声音这个就要定义清楚，你没有定义清楚，我程式也不知道怎么写啊，我可能就是我自己觉得程式应该要这样子，我就做成这样子，这个就你有讲，我才会做的跟你一样啊。你如果没有讲，我到最后我没有想到啊，或者是说我觉得应该要这样子啊，可是你不想要这样子这个如果没有讲清楚，到最后做出来就跟你想象的不一样这个我所谓的说你要把所有的流程比如说操作流程压下去。如果没有超过30秒啊，它会怎样啊？如果超过30秒，它又会怎样是声音档只有30秒啊。如果说我30秒没有播完，我就放开，它会怎样？这个都要讲。我程式你只要讲，这个就是像我们在拍电影的剧本，你把剧本写得越清楚，演员才知道怎么去演啊。我就是导演啊，可是我没有剧本，我怎么知道你要演什么？我怎么去导戏所以你就要给我，你剧本如果写得越清楚，我就会程式就写的跟你想象中的动作就会越像。好，这个就是第二，这个微动开关你讲的是这个嘛就是假设你讲的是这个，因为我们学电子的所谓的微动开关，我们最常看到就是这种叫做微动开关OK， 好，那再来就是我程式跟声音档都可以烧录进去烧录进去之后，其实你可以把这一颗程式它除了里面有这颗 IC， 它除了里面有程式之外，它也有你给我的声音档，我把它抓下来之后，我就把它录到这里面去你可以把它想象说它是一个带有程式的 CD 就是光碟播放你在音响上面听的 CD 它事实上就是类似 CD 只是说它播放的工具是不一样的。好，那我卖你这一块 CD 你去唱片行买 CD 的时候，你有办法跟唱片行老板讲说，老板，我的 CD 我要越大声越好。那关 CD 什么事情？你的音响声音要越大声越好，音质要越来越好，要非常的好。那关这片 CD 什么关系？那个就是你的设备，你的播放设备跟你的音响有关系，跟这片 CD 没关系。所以你跟我讲的说越大声越好，声音越真实越好其实跟这块 CD 没关系就是你外面的设备到时候要准备什么样的设备当然啦，有的一台音响就几十万几百万有的像一般外面的那个倒车喇叭一颗才500-600块为什么通常是音响有的音响是几十万几百万有的是500-600块怎么会有这种事情？通常叫做音响当然啦，一分钱一分货你要求的品质越高你所要付出的代价就越高然后你讲说越大声越好，音质要越来越好这种比如说
我钱要越多越好，我希望有100万啊，我就知道你是讲100万啊。可是你讲音质要越好，就越音质就是你希望越就是就是音质要好，可是音质没有办法用数字去表示啊。我怎么知道你想要的你觉得音质好是什么才叫做好啊？你觉得你想要声音越大越好啊？我怎么知道什么叫做越大越好？我觉得这个听起来，比如说我做好了，我觉得这个声音吵死人了，可是你听起来你觉得还好啊，我觉得声音还太小了所以这种东西就是我们念工科的人念电子相关科系的人，我们跟要规格，我们一定会讲一个数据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客户跟我们讲说我要越大声越好，这种东西我们没办法做，因为我不知道什么叫做越大声越好。所以通常我们会跟客户讲说，比如说我做出来是120分贝，这就是音量就是120分贝120分贝就是你用分贝机去测量，它就是120分贝，这样子才能沟通就是说我要做出来的声音就是120分贝我给你这个数据你拿到手就是120分贝所以我们不能讲说我要越大声越好，我音质就是要很好什么叫做越大声越好？什么叫做很好？这个就是没有定义，就没办法去讲。我觉得好大声你觉得不够大声我觉得音质不错，听起来很舒服你觉得不舒服这个就是类似这种东西就像我们在看那个照片或者电视，你去买液晶电视液晶电视有的人觉得有的人觉得 Sony 的电视这个色彩好漂亮有的人就觉得 Sony 颜色好丑他就一定要买别的厂牌，比如说 Toshiba 他觉得 Toshiba 的颜色看起来很舒服这个就是见仁见智就是什么叫对音质跟音色跟色彩一样，每个人的感受的程度不一样所以这个就是你最好就是要有一个数值来表示好，我是打算说只卖你这一块 IC 你自己去搞外面的那个音响部分因为我不知道你要的是什么样子，所以你自己去找外面的东西会比较好一点可是没关系，我现在还是给你介绍一下外面需要什么东西像这一颗 IC 它里面已经有内建的那个驱动电路，就是功率放大电路，所以它能直接去推动喇叭可是这么小的一颗 IC 你能指望它去推那个瓦数很大的喇叭吗？那个瓦数很大就代表它很耗电，功率很大，我这个小小的一颗 IC 我怎么可能去推动大喇叭所以这种 IC 就是这种就是语音 IC， 它通常只能推大概就是1瓦2瓦的喇叭像这一颗它可以推动1瓦的喇叭，1瓦的喇叭，像我们在玩玩具玩具的那种音的声音就是已经很足够了可是你如果要我刚刚讲说它内建的驱动电路就是功率放大电路里面已经有一个功率放大电路坐在 IC 里面，它只能去推1瓦的喇叭1瓦的喇叭，像这种这个是 0.5 瓦的1瓦的喇叭，这个是 0.5 瓦，它写错 0.25， 它是 0.5 瓦的然后1瓦的其实大小跟这个差不多可是1瓦2瓦，像我们刚刚讲音量你可以用喇叭去带，就是你瓦数越大，它所能播放出来的声音就越大声这个就是有关系，这跟它的推动的功率放大电路有关系如果说你不额外加，你这颗 IC 你不额外经过一个功率放大电路，它只能推动这种喇叭，就是玩具喇叭就像你一样你 CD 你 CD 想要在 CD 的音乐MP3 你想要在手机听手机听它播放的声音就音量到最大就是这样子而已你如果要把它就是当成就透过音响去播放你当中就要经过扩大机再去接到大喇叭去就意思是一样的啦你可以把它这一颗东西想成是 CD 你 CD 你可以以前有那个随身听，你可以用随身听听随身听就只能戴耳机听，耳机就小喇叭功率瓦数很小的小喇叭，就是其实耳机就是小喇叭就是类似这个意思假设你不额外加功率放大电路，你就只能推这种喇叭假设我刚刚讲功率放大电路，这种是外面比较普遍的功率放大电路，它可以推大概10瓦的喇叭，10瓦的喇叭，像这种的这种的10瓦的喇叭这个是15瓦、20瓦、10瓦、20瓦都差不多了这个上面写多少？25瓦这种东西你要推这颗喇叭，你就要再加这个功率放大电路因为它比较大，
声音比较大声，你就要透过一个功率放大电路把这个里面的声音把它放大之后，它才有办法去推动这个喇叭。你不能直接就是这个声音出来就是接这个喇叭，这个喇叭推不动，它没办法播可能 IC 还会烧掉所以除非你只是要推这个小喇叭，你可以不要加这种功率放大电路你要加你要推这种比较大瓦数的喇叭，你就要去加功率放大电路这种功率放大电路是一般比较普遍，人家就是做来玩的不是说像汽车，不是像那个音响那一种的音响那个一个功率放大电路最便宜的也要3-4千块那个种就可以推大颗的喇叭这个喇叭就可以用这种的功率放大电路去推这种的是一般你在路上看到人家那个卡车不是在倒车的时候，或者是左转弯就是倒车请注意，倒车请注意，或者是说车辆左转弯请注意，车辆右转弯请注意，那种的就是用这种喇叭这种喇叭是防水的它就是要加一个功率放大电路，就这个要透过这个功率放大电路才有办法去推这个喇叭所以我撇开这个 IC， 这个 IC 我是写程式把声音烧录进去，这个是我能做的这个都是外面现成的，就是外面买的这种东西就是很普遍的，所以它价格比较便宜。就像说大量生产的东西，它单价就会比较便宜比较便宜，相对来说它的品质，你不用期待说它的音质会好到哪里去虽然它的来源在里面这个声音音质是很好，可是你的这个像这个功率放大电路它也有等级这个功率有的那个音响在用的功率放大电路就是扩大机我们功率放大电路也可以讲成扩大机扩大机也有动辄10几万20万的喇叭我讲喇叭也有人一颗10几万20万的所以这个为什么会那么贵？因为品质你如果愿意花几万块、几十万块，哇，音质下叫，就跟你在那个人家视听室里面听那个音响一样，好棒你如果只愿意花几百块，或甚至1000多块、2000多块你音质那个音质跟声音的大小等级就在这边这个是1分钱1分货啦所以我是觉得你这边你如果可以自己处理，你就自己去找比如说你要推100瓦的喇叭你自己就去找100瓦的功率放大电路你直接把音源接过这一就把它扩大去推这个是比较简单的啦就是你可以自己决定你如果觉得哎呀这个声音太小了，我要自己换，哇，你要换一颗喇叭再换一个功率放大电路这个后期你就可以自己去做我就帮你处理这一段这个时候一种solution一种解决方案啦当然就是我讲过了，其实我们不是在做喇叭，也不是在做这个功率放大电路的这种东西都是我们去跟外面的厂商进货的所以我讲过了，就是有大量生产的东西它就特别便宜就是少量生产的很难买又很贵，像这个喇叭就是喇叭这个为什么我们会买这种？因为这个是一般的倒车喇叭在用，所以说它是大量生产，很容易买你如果说等级要跟汽车音响一样那你就要找汽车音响了那种就是不是每一台汽车都会装汽车音响所以装的可能也是人家车厂出来就已经是标准配备了所以那种东西外面都比较难买就算买得到可能也要用订的那个就很难，就比较困难了，就是你可能要是玩家才知道哪个地方可以去买不是说你找到一个扩大功率放大电路是可以推100瓦的可是你要去你这个可以推动100瓦，这个可以功率放大电路可以推动100瓦的喇叭你就要去找100瓦的喇叭100瓦的喇叭也不见得很好买这个都是环环相扣的这个就是我不知道你这样子你了不了解我的意思就是说我除了这个 IC 之外还要有功率放大电路功率放大电路还要有喇叭这个都是不是很好买就是说一般我们像我们这个是属于小量，我们一个月最多做个100颗200颗这个对工厂来讲都是小量的很小量，所以我们没办法去跟工厂定做说我要跟工厂讲说我跟你定做100颗定做200颗，工厂才不理我们呢，量这么小他谁要帮你做100颗200颗所以我们就只能去找人家大量生产的像这个也是这个是不好买买得到了都是超级贵的
哦，就是就是音质还算普通的，就是假设你要推100瓦啊，100瓦的功率放大电路跟100瓦的喇叭哦，那通常都是3、4千块、5、6千块以上，就是光是这个而已这个就是我帮你买，跟你自己买意思是一样的啊。那你干嘛透过我？你自己去买就好了所以我给你我可以先我只帮你做这一部分当然了，我出货的时候为了要让你可以听，我可以帮你接这个喇叭因为这个喇叭它不需要加装那个功率放大电路嘛，它可以直接就推这种喇叭至少可以让你试看看说，我如果单纯接这个喇叭，我这播的时候它感觉是怎样你如果说要又大声音质又好你就要去把你要又大声音质又好，那你就要去找比较高档的扩大机跟喇叭这个是我们耳朵听到的是从这里播放出来的声音就说你这个里面的音质再好可是你买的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等级不够它播出来的声音还是不好所以有时候你听出来声音很烂它是受这个限制因为你买的这个等级太差了就是这个意思。那我可以帮你做到这一部分就比如说我帮你接这一个喇叭这样让你这样播你可以自己去操作就可以听到声音可是这个声音就是大概是100分贝左右啦，就100分贝左右你会这个就觉得这个声音是不是你想要的动作是不是你想要的你如果要改良你要改善你自己再去接后面的这一后段去改这个后段，把这个喇叭拿掉把这个本来音源是接到这个喇叭就是说这个线是从 IC 接出来，就直接推这个喇叭你到最后你要改成这个的话，你就要把这个喇叭拿掉，把这个喇叭输出线直接接到这个功率放大机功率放大机所放大出来的声音讯号再去推这一颗喇叭就这样这个要讲很久了，就是它就是一个学问了我们接受客户委托做的就是客户通常不知道里面会做些哪些东西就像我在那个私讯里面跟你讲，他不是说像在做牛肉面，我材料买回来就可以做我们要把规格讲清楚我才能做，因为你声音给我程式写好了，我把声音跟程式烧入进去，这个就不能改了，这个就是这一颗你如果不要，我也没办法卖给别人，因为我程式已经写进去了，声音已经烧入进去了所以这种东西其实照理来讲，我们没办法去帮你做 demo 我做 demo你说不好我不要，那我卖给鬼这个意思而且这个很花费时间的。你看我现在跟你讲这么多我拍摄的影片大概快要半个小时了我不跟你解释这么多我可以跟你收钱嘛不能跟你收钱这个就是我们这个费用就比那个麦当劳在打工的钱费用还少所以可是还是要跟客户讲清楚因为你们不清楚里面的原理你们会觉得说怎么做出来不是我想要的你都没有考虑到这个的价值跟这个的价值你如果这个价值就像我们讲的，你如果只出得起香蕉的钱，你就只能请到猴子就意思是一样你如果说你的预算就在这里比如说500块、600块、700块、800块你能期待它的音质能好到哪里去这个就是看你的要求到哪边你就要付出多少代价这个后面的因为我不知道你的音质要求在哪个等级所以这后段你可以自己去处理我先帮你做一个前段你自己知道这个是不是我想要的你后来你如果说想要改良你自己再把喇叭拿掉，换成有加扩大机外接的扩大机再去加到外接的喇叭大概就这个意思就是看你想要怎样我们是一间公司我们其实手上有很多个案子所以说我们都要安排，就是工程师，比如说工程师今天要做别的案子，你总不能说我这个人他今天要我今天马上把别人的东西工作停掉来马上来做你的这种客制的东西没办法这样子马上就处理除非你买那个很简单的，比如说倒车喇叭我们花半个小时就可以做好了，那个我可以帮你插队可是这种的都没有规格的，我从头到尾都是要跟你讨论才有办法做的，这种东西就要安排时间慢慢
我就是要确认每一步都确认完了，我帮你做进去，因为做下去就不能改了啊，所以说都要确认清楚啊，然后会花的时间也比较长啊，这个就是请你就是要先了解一下。好，那我昨天晚上就是看到你的留言，我就先跟你回复一下，说今天会回复你。我是意思就讲说，我今天会跟你，就是有时间我会跟你确认清楚。哦，其实很奇怪，我昨天看到你有贴那个 YouTube 的影片，可是今天在看那个 YouTube 的影片的网址怎么不见了？哦，可能被那个露天的那个系统给它截掉了哈。可是我昨天有看到，哦，可是昨天看到那个只是一个声音而已。哦，没有什么动作，因为看不到你讲的那个你讲的那个微动开关的动作是怎样，我是不清楚啊，因为我只看到照片啊。最好就是说你也有这种类似影片啊，你比如说你讲什么意思，我至少我有影片看，我就知道你大概讲什么如果只是图片，我怎么知道图片怎么动？好，大概就这样子。那我这个礼拜到下礼拜一会比较忙我要尽量抽空时间。抽空来跟你有什么疑问或什么问题，你可以直接先留言跟我讲我有空就会回复你因为会比较，因为这个要讨论清楚啊，所以说如果你很急的话我建议你就是直接找别人做比较保险，或者比较不会耽误到你。我的意思是这样子我们根本不会，要做就要讲清楚没有讲清楚，做出来不符合你的要求，那就是白做了所以。就是要讨论清楚，这个就是，比如说，虽然说你这个只是做一套假设说这一套是要我们以后要大量生产，做100套、1000套、10000套，我如果没有把规格搞清楚，那我如果做下去糟糕了，我 IC 做出来的功能不是你要的。假设你是一个大客户，你要10000套，可是我10000颗 IC 做下去的结果，你跟我讲说功能不是这样子，那我这10000颗 IC 不是要报废了？就是这个意思。所以电子的设备就是规格像我们跟比较大的客户，我们都要把规格书写下来就是我规格书讲好了，是这样子规格你是这样子我们都要客户签名，就表示他认同这个规格，而且还会先做一套样品就是说我做出来的东西就是这样子我们还要客户去签样品确认书，不然你跟我讲这样子我做好了，结果我到时候大量生产，你跟我讲说不是你就说那不行我们双方都要有保障虽然说你只做一个啦，可是类似就是说我们规格还是要讲清楚没有讲清楚，我做出来的不是你想要的你花了钱你也花得不高兴就类似这样子。好，大概是这样。我明天我到星期2、3、4都有事情我回来晚上就是出差回来，我会跟你就是会再看你的你如果有问题就问我如果说你想要怎么做你再跟我讲这样子就 OK。你可以自己拍影片你如果手机方便拍影片，你就把影片上传到 YouTube 就这样子我都是这样子。我等一下也会把这个影片上传到 YouTube， 我再把网址贴给你看好，大概就先这样子 OK。